你不能强迫我成亲吧？滚起来！可算糊弄我，我除了有钱有脸之外，其他都是一无是处。又跑了！怎么扬州城谁不说我荒唐纨绔、一事无成？顾九思啊！真晦气！从今日起，我要你出人头地，专心读书。这些是你的课业篇目。你这是要逼死？再背五篇吧。顾九思，该读书了。你有完没完呀？就是逼迫自己丈夫好好学习。难道你没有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吗？女子出嫁，一生荣辱本就系在夫君身上。我想要的。是给我横，那咱们就看看在扬州城到底谁最横。你要干什么？九思，这样就不冷了吧？我平时跟杨文昌他们也这样，就冷的时候挤挤就不冷了，这没什么。顾九思，你真好。那是，我顾九思天下第一顶顶好，你嫁给我，赚大发了。身为人夫，未能护住夫人，让夫人遭受闲言碎语，此乃九思一错。郎君，行事莽撞，害母亲担忧，也伤及王节使慈父之心，此为九思二罪。身为大荣子民，私行伤人，纵然是为护妻护家，
也是乱了国法。此乃九思三错。按大荣立法鞭刑，请二位退后。少夫人。贺掌柜求见，在外面等着呢。贺掌柜，啊，今天是给周公子交付第一批货、验收装船的日子。一直照顾郎君，我倒是给忘了。亲自去画押落字才好交接呀，贺掌柜，您能替我去吗？为什么？郎君的伤势总是不见好，我实在是放心不下。一些货品我都亲自一一验过，您替我去，我在家照顾郎君。公子，滚！滚开！
这个还真替不了。少东家，这生意场上的规矩可不能坏了呀。说的也是。码头那边都已经准备好了，您这就随我走吧。嗯，那我速去速回，您稍等我片刻。我有事儿先出去一趟，你们好生照顾郎君，有什么事儿立刻告诉我。听到了吗？啊，哦，是少夫人。大珊珊，走了。走了，海清啊，我还是个病人。公子，您这……我呢，给你嘱咐几句啊。嗯。公子平时待你不薄吧？啊，我看你也忠厚老实，这事儿能替我保密。好丫头，有产。别动！我给你腾地方。说什么胡话！你好好在榻上躺着。你一个姑娘家，我不能让你睡地上。今晚我也不睡地上，咱俩继续。吓得屁滚尿流，给你道歉，开不开心？我知道啊，以前你遇到这种事情，你只能忍着，受了很多委屈。我受点委屈，不要紧的。那怎么行？受了护着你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你受委屈，那就是天大的妖精。怎么要哭啊？挨打的是我，你我又说错话了。顾秋思。对我的好，一桌一件，我都会记得。还一桌一件，什么东西吵什么？我对你好，我是应该的。你嫁给我本身就受了很多委屈，要是再对你不好。那我还剩什么？你快别说话了，早点歇息吧。